大家好，我是老白，咱们又见面了。今天咱们聊聊，就是那个啥，那个保安有几个等级，哪个等级的那个啥呀？保安那个工资高呀？保安有，咱就聊正经的，保安有几个等级？就是有五个，有个初级保安，中级保安。高级保安，保安技师，还有那个高级保安，高级保安技师，高级保安嘛，一个月嘛拿工资能拿到多少钱的工资？他那个这个一个月嘛能拿到六千，就是六千块钱。像你说你考上了高级那个保安技师了，你也可以考个那个啥呀，那个消防员，消防员工程师，他那个一个月就是在北京，就是你要是在正式单位干嘛，一个月就是能拿到个8000块钱工资，就这样子了。不知道的这下子知道了吧，知道这是咋回事了吧。好了，再见，也希望大家多看我的视频，拜拜。